当人类把太阳完全罩住，我们是几级文明？本助眠视频耗时30年制作，时长360万毫秒，也就是1小时。你可以点赞或收藏起来，找个舒服的姿势，准备睡觉了。你站在地球的表面仰望苍穹，原本光芒万丈的太阳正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变得暗淡，最终彻底从白昼中被抹除。这不是因为某种超自然力量的降临，也不是因为宇宙末日的提前爆发，而是人类正在亲手掐断这颗母恒星的光辉。为了获取无可匹敌的绝对能量，我们倾尽了整个太阳系的资源，编织出一张遮天蔽日的星际巨网，将太阳死死罩住。你或许会热血沸腾地以为，这代表着人类终于踏上了神坛，即将驾驶着数以亿计的星际舰队，以太阳为引擎，踏上殖民整个银河系的壮阔征途。但极其残酷且极具颠覆性的真相是，当人类真正拥有了榨干一整颗恒星的能力时，我们根本不会走向深空。耗尽全太阳系资源打造的终极奇观，非但不会成为人类文明向外扩张的无敌跳板，反而会化作一座没有任何破绽的宇宙级牢笼。当我们真正将卡尔达肖夫指数推向2级文明的巅峰时，肉体将彻底沦为进化的累赘。星辰大海的征途，在绝对的算力面前，将显得愚蠢、野蛮且极其低效。人类文明的终极归宿，根本不是在冰冷的物理宇宙中无限繁衍，而是向内探索，在自己亲手打造的恒星级服务器中，陷入永恒的赛博迷梦。这绝非毫无根据的科幻臆想，而是建立在极其严密的物理学、热力学与社会学法则之上的文明演化必然。要理解这种令人毛骨悚然却又无可避免的宿命，我们必须彻底撕开常识的伪装，审视人类晋升为2级文明所需付出的爆裂代价与物理死刑。吞噬恒星的爆裂解剖学与物理学死刑，在大众的古典浪漫主义想象中，所谓罩住太阳的戴森球，往往被描绘成一个坚不可摧的固态金属外壳，将恒星完美而优雅地包裹在内。但这种直觉在冷酷的宇宙物理学面前不堪一击。物理学家弗里曼·戴森在提出这个概念时，就曾明确警告，一个刚性的固态球壳在物理上是根本不可能存在的。这里藏着一个极度反直觉的物理学诅咒。根据牛顿壳层定理以及电磁学中的恩绍定理，一个完美的空心球壳在引力上是无法与内部的恒星保持动态平衡的。这意味着这个庞大的金属外壳内部的引力势能处处相等，太阳对球壳的静引力为0，球壳就像是一个没有任何固定锚点的漂浮物，只要受到哪怕一丝微小的外部射动，比如一颗掠过太阳系边缘的小行星的微弱引力拉扯，或者是一阵非对称的恒星风，这个不可一世的金属外壳就会瞬间失去平衡，不可逆转地向一侧发生偏移，最终无可挽回地撞向太阳，在恐怖的恒星烈焰中化为一滩沸腾的铁水。即使近期的天体力学研究在受限三体问题中找到了一丝极其苛刻的理论漏洞，证明在质量差异极大的双星系统中，环状或球壳结构可能存在某种被动的稳定性，但对于我们孤零零的
单星太阳而言，固态戴森壳依然是死路一条。能够真正在物理法则下存活的，只有戴森云。那是一片由数以百亿乃至千亿计的太阳帆、反射镜、能量收集站和人工栖息地组成的超巨型金属风暴。它们必须依靠太阳辐射压与引力的微妙平衡，像发狂的蜂群一样，围绕着恒星疯狂运行，时刻调整着自己的轨道参数。戴森结构变体物理学稳定性评价工程建造难度、文明演化适配度，固态戴森壳绝对致命。受制于牛顿壳层定理，毫无引力平衡锚点，极易坠毁于母恒星。需求极度违背材料力学极限的强相互作用力材料，现实物理不可行，仅存于古典科幻想象，被现代天体物理学彻底淘汰。戴森环、戴森网较差，轨道交错区域存在高频碰撞风险，能量捕获率极低，相对较低，可作为早期试验性宏工程进行局部署，适合处于1级向2级过渡期的文明。作为初步能源收集装置，戴森炮极度脆弱，由无轨道的静止卫星构成，完全依赖辐射压抗衡引力，要求材料面密度低至极限，稍有太阳风暴波动，即可面临阵型崩溃。概念性设计作为高精尖科学观测站尚可，无法承担文明主干能源重任。戴森云唯一可行解，海量独立轨道单元构成的动态包裹矩阵，可通过微调维持动态平衡，极其庞大。但技术门槛在已知物理学范畴内需极高算力的中央交通管控系统。2级文明的最优解与必然选择，兼具最高能量捕获率与系统冗余度。拆解行星的宇宙级绞肉机，与凯斯勒绝境构建这样一个铺天盖地的戴森云，其付出的代价是普通人根本无法承受的噩梦。你以为挖空地球上的几座铁矿，或者榨干小行星带的金属，就能建成这种神迹？为了在距离太阳1天文单位的轨道上建立起足以捕获全部能量的戴森云，我们需要极其恐怖的物质基数。这就注定了一个极其血腥的文明决策：我们必须亲手肢解太阳系的其他行星。水星，这颗距离太阳最近的岩石行星，将成为人类文明晋升的第一个祭品。拆解一颗行星，绝不是按下核弹按钮那么简单，这需要一场长达数个世纪的极端能量对赌。要将水星彻底粉碎，克服其自身的引力结合能，并将其所有物质抛射到太阳轨道上，我们需要消耗惊人的2×10的30次方焦耳的能量。这个数字相当于人类目前地球年总能耗的1000亿倍。想象一下那种令人窒息的社会动员。人类必须在数百年甚至上千年的时间里，忍受极其严苛的资源配给，将所有产能投入到这场砸碎旧星球的狂欢中。我们会发射无数个具有自我复制能力的纳米机器人降落水星，它们像吞噬一切的银色蝗虫一样啃食地壳，把提炼出的硅、铁、铝通过覆盖全球的电磁质量加速器，以极高的初速度疯狂射入恒星轨道。在漫长的岁月里，这都是一场疯狂亏本的买卖。只有当戴森云的规模扩张到足以捕获大量太阳辐射，实现能量的正向回本时，这场豪赌才算看到了曙光。随后，金星、火星，甚至部分外行星，
都将面临同样的肢解命运。